J.C. Hopper 舞团，是这么念吧？没错，好。J.C. Hopper 舞团。ये संडी कुदरे वांडी यदरे मधुरे कुदरे यदरे वंदा मोहना नरमुन मारवा बीमना इति बुद्धम तुली要一块跳。你看他们平常啊都是这样出去，我们平常都是这样出去。对。往这边走，就我看着点，你看着点，你看着点，是我在看，是的，没裤儿出不了，出不了门啊。但是真是跳，我这哪来？又过名门之后就是不一样，哇，厉害 Namaste 啊，对，我们首先请他们自我介绍一下。你好，耶，好，你好 ，Chef DC Hoppers。这是介绍队名的，咱们是智商励合，愈合了啊。你好，我叫 Nimit Shantanu， 沙特鲁 ，Macedon。Macedon 啊，那马斯顿啊，苏巴尔，约翰，你是天津的对不对？Jack， 你他也是印度人啊？对，你怎么是天津的呢？我是天津的，他是天津的啊。I look like a Chinese, but I'm from India。他们这是第一次来到这个中国啊，我们这里面啊，英语最好的对是大张伟，张伟大，大张伟用给你60秒钟时间好好采访他们一下，生聊对不对？全部用英文，我跟您配合。对，有好多人听不懂，你翻译一下。我给大家翻译。Hello， 大家好 ，Welcome to China， and Changsha is a very beautiful place。For you take a rest and happy party all the time. 长沙是个好地方。You know what I'm saying? You know I'm very handsome. Yeah. 我感觉逗呢。We understand. They also did get what you just said. 大张伟 is my nickname. My real name is 梁朝伟。梁朝伟 is my real name. So you can call me 朝伟。超伟，耶，因为我是北京朝阳区大张伟。60秒够了吗？还没到，算是过关了吧？算过关了，对。
我们从小看印度电影长大，就觉得对，特别能跳舞，宝莱坞那种，甭管什么情节啊，对，特别痛哭啊，特别高兴啊，聊着聊着就聊着聊着，而且印度歌舞特别爱躲树后边，对不对？最开始有棵树，他一出来啊，阿里马都，然后就躲回去了，对。这个舞团是非常非常了不起的一个舞团。哇！他们那边拿冠军也讲支票，不是登机牌啊。我们学一个动作啊，什么动作？学那个第一个动作就是这样下去。哦，这个要训练过。郭老师都大家都知道，中国著名舞蹈艺术家，对不对？对。不是他们那队不行，我们一博来一个。一博来一个，一博真行啊！一博来一个。鲤鱼打挺 ，China Dancing King， 要我的。鲤鱼打挺走，张伟，够麒麟，够麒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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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能说，不能说，不能说，来来，够麒麟，走，翻，神经病，你把鞋扔下去啊！啊，我们这队肯定赢了呀！你发现没有？你发现没有？他们的舞蹈非常巧妙的把这种印度舞的那种感觉融入在里面，都融在里头了。就是刚才你说的躲在树后头那个，躲在树后边那种也是其中一种。其中一种。但是街舞啊，还有这个什么 crumble 啊，哎，是这么念吧？啊 ，crumble， crumble， 什么叫 crumble？ solo 儿化音啊。后来他们都本身啊，都不是专业的舞蹈演员，是啊，各自有各自的职业。山塔努，因为他呢经常出演偶像剧。对，长得好帅，山塔努，对，长发飘飘啊，印度 F 四，对，印度和大张伟他们当年都有人长发飘飘的时候的照片。哎呀，没有，这不算长，哇，一波，好帅啊，哇塞，精灵王，精灵王那个是射箭的那个，对的，特帅的。我以前长得还有这个还行。Guys, do you have a girlfriend?More than one， 零 zero， 他们的那个偶像剧啊，我们也看过，载歌载舞。接下来我们让他们展现一下印度偶像剧当中的一些桥段。我们有请我们这一队的女主角，来，我们来配合他们演出一下。来，楚楚跳跳，来，哇，就一段分手戏。分手哈？对，你提出来跟他分手，然后因为你爱上了这一位。其实长得差不多啊。对对，提出完分手以后，大家就开始跳舞。我跟你分手，为什么要跳？提完分手要跳舞？因为这宝莱坞嘛。宝莱坞。我跟你分手啊？你要跟我分手吗？不行啊，好吧，就这样啊，就这样，就这样，就这样。对对对，啊 ，OK， 准备好了啊，分手戏 ，Round One。啊，对，在这边呢，还没开始呢。I want to say action.传不中，你的印度话真的是。阿妈，对啊，你不是麦迪，这是我的。Mighty hard man。Zubi dubi zubi dubi na check you pogo stupid man。शाखों पे पत्ते गा रहे हैं, फूलों पे भवरे गा रहे, दीवाने किरणे गा रहे हैं, ये पंछी गा रहे। वो बगिया में तो फूलों की हो रही है गुफ्तगू。哎呀，太棒了！咱们往前走一点啊！哎呀，